前方100米左转，进入国宾路。骑士，你确定是这条路线吗？请确认行进方向，向西出发，430米后左转，进入国定路。直行200米。前方100米，红绿灯路口左转，进入国定路。左转，进入国定路，请注意安全。前方沿国定路继续骑行，大约660米。直行500米。
方100米左绿灯右转，进入正修路。方向向东南方向出发，80米后右转，进入正西路。右转，进入正西路。向东南方向出发，60米后右转，进入四平路。右转，进入四平路。
前方100米红绿灯右转，进入国权路。
直行200米。向西北方向出发，170米后左转。前方100米左转。20米后左转，进入密云路。前方直行500米。1.2公里后左转，进入中山北一路。
方向向南出发580米后右转，进入大连西路。 前方100米，红绿灯右转，进入大连西路。 Thank you.
设疫苗接种专场，请大家带好身份证。
向直行200米。沿洛伦洛文化名人街继续骑行，大约320米。